今天我们再来看一期大尺度影片吧，名为《死去的东西》。我算是看出来了，已经彻底被你们带跑偏了。要知道我可是讲悬疑片出身的，现在可倒好，只要2天没更新尺度片，那马上就发来私信催我赶紧更新尺度片，更甚至直接把诉求都说出来了，什么女主要好看一点的，尽量找一些法国片，也真是闹麻了。你别说，正好今天我看到了一部影片，也是今天要讲的这部，满足了上述所有需求。虽然产地是美国，但女主是法国人，就将就看一下吧。本片是那种典型的小成本影片，说白了就是资金不够露肉来凑，不过题材还是很新颖的，也很符合当下社会的环境。那么准备好手中的爆米花，我们直接发车了。好，话不多说，开始。故事发生在美国纽约，女主名为安娜，是个企业的小白领，工作类似于客服之类的。一般客服都是24小时服务，安娜上的属于晚班，每天下班都已经是后半夜了。这样的生活已经不知道过了多长时间。反正安娜现在的状态属于社会边缘人，一个人吃饱全家不饿，对生活根本不抱有什么幻想。自己唯一的消遣方式就是每天在社交软件上滑心仪的男生，只要看对眼的，那马上就开始行动。说好听点，这个安娜执行能力很强，不愧是企业白领。但说难听一点，那就是安娜非常的 open， 属于那种妥妥的坏女孩。用我们话讲，应该就是海后，不停的约新男友，然后走马观花，自己先玩着，如果遇到合适的或者是条件好一点的，再选择继续往下一步走。看来这整个世界都是一家人，套路都一模一样的。不过从安娜的神情来看，她似乎更偏向于享乐。其实这也很符合美国现在当下社会现状。随着社会快节奏发展，再加上美国结婚率不断的下降，对于这种没有社交的白领来说非常的不友好。所以社交软件对于安娜这一类人来说是为数不多的结识异性的渠道。安娜一天的工作很简单，就是做个 Excel 表格，然后汇报一下，剩下的时间便是回复她男友们的留言。今天就有一位叫丑人的男友邀请安娜出去用餐，然后再去豪华私人影院，懂的都懂啊。然而安娜并没有理睬，反而继续划着其他异性。说白了，经常处于这种环境下，导致安娜的爱情观已经达到扭曲的地步了。她现在想要的可能不是爱情，而是一种心灵上的刺激。每天约陌生男子出来，几句话几个眼神，安娜就能完全看透男人的小心思，也能明白该男人想对自己做什么。而安娜并不反感，反而很享受。也就是说，她就是喜欢看不同的男人用不同的方式撩自己，从而来取悦自己，而新鲜感只有那么一瞬间。这可能就是一夜情的魅力吧。令人瞠目结舌的是，安娜甚至与室友的男友查理都拉扯过。原因就更讽刺了，查理明明有女朋友，但是还在社交软件上面创建了自己的账号，并且还右滑了安娜。右滑就是喜欢啊。当时安娜并不知道他就是查理，直到发现那张合影，安娜才与其断了联系。就这样，混乱的日子又持续了一段时间。突然在一天，一个人的出现再次引起了安娜的兴趣。此人名为凯尔，虽然人长得不帅，但是看上去非常的憨厚老实，莫名的给人一种安全感。也就此，安娜将其约了出来。当天下班，两人就在酒吧相见了。通过聊天，安娜发现这个凯尔可能是情场上的小白，并不会那种花里胡哨的撩人手段，只会一直的傻笑。能看出来他非常喜欢安娜。 You don't really need to talk, do we? 也可能是这份真诚让安娜觉得她与那些有目的性约会的男人有很大的不同。从此刻开始，安娜尝试的去改变自己，认真的与凯尔保持长久的恋爱关系。其实也没有多长时间啊，就是1天1宿而已，那也与之前那几段爱情长了不少。之前的那些爱情持续时间顶多也就能按小时来计算吧。经过1晚上的接触，安娜觉得这个凯尔就是自己想要找的人，与他相处非常合拍。第二天，安娜去上班了。令同事约翰意外的是，这是这么久以来第一次看到安娜笑着上班，弄得他都有些不适应了。然而好景不长，忙了1宿，愣是没有等到凯尔的信息，这让安娜多少有些不爽。回到家以后，发现查理竟然来到了出租屋。不出意外的话，他又跟室友吵架了，场面一度非常尴尬。很明显，室友并不知道两人发生过关系。见状，安娜赶紧跑回了自己的房间。第二天上班，安娜又开始无精打采了。原因很简单，
然，因为凯尔还是没有回复他的消息，真可谓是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平日里安娜才是那种挑三拣四的主，对待男人那是爱答不理，没想到这次遇上对手了。最令他气愤的是，竟然被一个呆头呆脑的情场小白给拿捏了。思来想去，不甘心的他主动去凯尔上班的地方找去了，不过并没有找到他的身影，只是看到了一位女店员。更巧合的是，他也是刚来的，对凯尔并不熟悉，也不知道他是哪天的班。 Hi. Sorry, do you know when Kyle is working next? I'm not sure. I just started here. Okay. Do you think I could leave him a note? Yeah, sure. Thank you. Thanks. Just, 无奈之下，安娜只好留了一张纸条便离开了。为了防止在感情中陷于劣势，安娜果断展开了下一段感情，并且约了一位与凯尔长得有点小像的男生，去的还是之前的那家酒吧。可就在此时，迎来了无比讽刺的一幕。安娜在远处看到一位非常熟悉的身影，不是别人，正是那个她心心念念的凯尔。没想到如此老实的男人竟然也是个海王。看着新女友开心的面孔，好像已经完全忘记了安娜，气得他马上结束了约会，尾随凯尔一路，直到看见他将新女友送回了家。这次感情上的失利给安娜不小的打击，可久经情场的她怎么可能咽下这口气呢？便再次找到了凯尔工作的单位，准备与他好好聊聊。结果就在此时反转来袭，店员表示你要找的凯尔可能不在这儿了，我指的是不在这个世界上了。随后掏出来一张照片，是一张黑白照，而照片上面的人正是凯尔。没错，这个男的早就死了，就在离店不远处的拐角发生了车祸。这让安娜觉得实在是太荒唐了，不就是要躲着我吗？也没有必要编出来一个这么离谱的谎言呢。紧接着安娜回到了家，可回到家以后看到凯尔的照片，又开始浮想联翩，真是应了那句话，越是得不到越是想要。可就在此时，诡异的事情再次发生。突然间，安娜的手机关了机，等打开时，社交软件突然更新了。等安娜重新登录账号时，她划过的男友都被清空了，划了几下之后，竟然又刷到了之前的那个凯尔。此时的安娜还是一脸懵的状态，赶紧又划了凯尔，并且当天晚上又给他约到了之前的那个酒吧。然而令安娜万万没想到的是，这个凯尔跟失忆了一样，完全不记得之前与安娜发生过的点点滴滴。 Alex? Kyle. Hope I didn't keep you waiting. Is everything okay? you don't remember me? I'm sorry. Have we met? 即便是安娜拿出来与凯尔一起画的肖像画，也无法勾起她的回忆。当然也不知道她是装的还是真的失忆了。可之后她撩妹的举动倒是与之前一模一样，说啥就要跟安娜回家。可这次安娜并没有同意，原因很简单，这次约凯尔出来就是安娜想在感情上面扳回一局，也算是为自己出口恶气吧。只有老娘抛弃男人，从来没有一个男人可以抛弃我。可令安娜意外的是，凯尔竟然跟踪她，找到了她所在的工作单位。这个举动让安娜非常欣慰，至少现在凯尔进入了自己的节奏，至少被他拿捏了。可就在此时，诡异的事情再次发生，只见一个满身是血的凯尔出现在另一端，而且马上迎来了同事的尖叫，给安娜也吓了一大跳。画面一转，一位新的同事出现了，名为皮特。之前的那位同事在那天晚上之后，就好像受到了什么刺激，直接离职了。这里就比较戏剧了。皮特开玩笑似的询问安娜，前同事为什么突然离职了呢？而且好像还是受到了多大的刺激？难道说他看到鬼了吗？很显然，这只是皮特开的一句玩笑，而这句玩笑却直击了安娜的内心，因为他也不确定那天晚上看到的到底是不是鬼。画面再次来到凯尔这儿，如今的
的他又联系到了一位美女，但肤色有一些浓郁，看来这个凯尔是真不挑食啊。可正当两人往下进行时，凯尔突然露出了真面目。没错，现在的他并不是人，而是一名恶鬼。但之后他并没有将女孩杀害，只是吓唬她一下就走了。那么问题来了，凯尔为什么会变成鬼呢？他为什么只吓唬黑人女孩，却不吓唬安娜呢？难道说就连鬼都有种族歧视吗？先带着这几个疑问，我们继续往一看。紧接着发生了一个小插曲，这新来的同事皮特也不是啥好饼，明明自己有女朋友，还经常对安娜暗送秋波。Okay, I will be right back. 实际上一个同事更离谱，都有家了，还想与安娜发展一下。从这儿可以说明两个问题：第一，安娜以为自己平时瞎玩没什么，反正别人也看不到，可同事们全都看在眼里，只是不说而已。那么第二点就更讽刺了，安娜的轻浮导致一些男性同事幻想着也能与安娜快活一下，反正他也不在意自己的身体。然而这种不尊重的想法自然不能完全怪同事们，安娜本身也不自重，何况外人了。下班回到家以后，安娜发现凯尔突然出现在了自己家中，并且躺在了她的床上。正好安娜还要找他呢，就是想问他一下到底是人还是鬼。也就在此时解开了刚刚提到的谜题，为什么凯尔会变成鬼呢？为什么他只吓唬黑人女孩呢？原来那天与安娜分开以后，凯尔刚要回家，手机突然响了，是匹配成功的提示音。打开手机一看，是个比安娜还漂亮的黑人女孩，也正是之前差点被凯尔吓死的黑妹。正当他幻想着能与黑妹来一段干柴烈火时，被迎面而来的大卡车撞得人仰马翻。我这一分析，这不是遭到天谴吗？最终凯尔因伤势太重没了呼吸，但不久后他就发现自己仍游离在这个世界当中。没错，此刻的他已经变成了孤魂野鬼。一气之下，他决定找到之前那个黑妹报复。原因就更简单了，要不是他瞎滑了，凯尔就不会收到匹配信息，收不到信息他就不会掏手机，不掏手机的话就不会遭到车祸了。我这一看，这凯尔不仅是个海王，还是个甩锅侠。但紧接着他对安娜说，自己临终前脑子里其实想的全都是你，如果那天不轻易离开，如果自己不是海王的话，就不会遭遇当天的车祸了，两人说不定就会永远在一起了。这番悔恨的话语多少有些感动到了安娜。紧接着凯尔要求安娜收留自己，本以为安娜会害怕的拒绝，实际并没有，可能是凯尔的真诚得到了安娜的原谅。随后他小声地对凯尔说，你可以暂时住在我这里。也是从此刻开始，男欢女爱的剧情开始上演。这一段动作戏持续将近10分钟，我就不放出来了，自行脑补一下。我以为就是单纯凑个时长，实际并不是。等安娜再去上班的时候，一切都发生了改变，她的工作岗位已经被一位年轻漂亮的女孩所取代。原来这短短的10分钟，在现实世界里已经过去了1周的时间。皮特表示，你到底去哪了？就好像人间蒸发了一样，无论谁给你发消息都不回，无缘无故的消失1周，这老板不得不找人将你换掉了，即便是我想阻拦也无力回天。此刻的安娜那是头皮发麻，到现在她才知道自己遇上了大麻烦，被鬼缠身了。然而这并不是最糟糕的，要知道安娜与室友的男友查理曾鬼混过，虽然两人保密做得很好，能瞒过室友，但是瞒不过身为鬼的凯尔。拥有透视眼的他轻易就翻阅了安娜写的日记，得知了这段不为人知的秘密以后，凯尔勃然大怒，将室友以及她的男友查理全部杀害。回到家以后，安娜再次被吓得目瞪口呆。此刻的她终于意识到自己不能再被这段感情纠缠下去了，要不然自己的老命都可能搭里面。也就此，安娜终于下定决心删除了对凯尔的喜欢，又回归了自己放纵的生活。为了快点忘记这段地狱般的恋情，安娜故技重施，与同事皮特拉扯上了。然而令安娜万万没想到的是，皮特竟然是个富二代，拥有一座像城堡一样的别墅，这可就
就太戏剧了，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工夫。显然让皮特当这个接盘侠再合适不过了。可殊不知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凯尔怎么可能放过他呢？安娜去上个厕所的功夫，皮特就被凯尔拖入水中，一命呜呼。I'm gonna take a shower. Maybe we can go do something? Or... Yeah. Okay. All right, so have fun. 不久后，皮特走入了安娜的房间，这场景安娜再熟悉不过了。本以为稍微走个流程便可以过上荣华富贵的生活，殊不知皮特满身是水。紧接着身后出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不是别人，正是凯尔。看来呀，还是那句话，一物降一物，恶人自有天收，不是不报，只是时候未到。 to touch you. Not like I touch you. We can be together now. Always. 最终，安娜活活死在了海王的手中。换个说法，应该说是海后死在了海王的手中。至此，影片结束。此片说明什么呢？说明社交软件它不能瞎玩，既影响到了你的工作，还败坏了你的人品。记住，色字头上一把刀啊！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儿了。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看看原片。我是马峰说电影，别忘了点赞、评论、加关注。感谢观众老爷们的支持与厚爱，我们下期见。